在美国或在全世界其他地方，其实第一名死因还是心血管疾病。我们看一下美国在过去的一个资料，在1990年的时候，他们第一名实际上是缺血性心脏病。经过20年后，第一名也还是缺血性心脏病所以在2012年这个最新的资料发现，他们还是心脏病是死因第一名那癌症其实并没有，癌症应该是排到第2名去。这是美国的资料。全世界呢？全世界第一名的这个死因还是心脏病缺血性心脏病。不管是假如我们把全世界国家分成开发中国家或是已开发国家，其实第一名都还是心脏病所以这就是因为是这样子，所以才会有相当多的研究被投入在心血管疾病的一个研究。但是过去大家做了这么多的事情那到底有没有效果了事实上还是有效果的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图纵轴是死亡率，横轴是年份。在1970年代左右，心血管疾病的死亡率达到高峰。经由1连串的医学研究、跟新药的还有新的技术的治疗技术的介入之后，我们可以发现，在整个心血管疾病的死亡率事实上是大幅下降的。不管是男生、女生，或是不同种族，白人、黑人、亚洲人，或是拉丁美洲人，其实大家的心血管疾病都是相当下降的。那心血管疾病里面，我们刚刚前面讲的是缺血性心脏病，那里面最重要的也最严重的应该是急性冠心症。事实上就是很多，比如说新闻媒体的报道说，有哪个名人去爬山，或是去做什么事情突然倒下来，大家都会说他是心肌梗塞，这就是急性冠心症那急性冠心症事实上是因为这样子人出生之后，血管因为受到外在的环境影响，比如说抽烟，比如说一些炸的东西，或是一些高糖分的东西，会去损害血管内皮细胞。那之后就有一些脂肪斑块会沉积到血管壁里面，然后之后就造成血管开始慢慢阻塞。然后当有某一天运气不好的时候，突然这一层血管内皮破掉了，那这时候就会引起血栓的塞住。那全部塞住了，就会造成急性心肌梗塞，塞了一半，至少还有血可以流过去，可以撑稍微久一点。那所以在最近，不管是美国或是欧洲的治疗准则，其实都给我们提供了一个相当好的一个治疗的方向就是对于这样子病人，第一个当然，既然是血管塞住了，血流不下去，所以当然就是把血管赶快把它打通。所以国内有相当多的医院在说，在抢黄金90分钟，要赶快把血管打通。那打通之后效果有多好？这个偶尔都会看到这样的新闻。不过这已经是被建立的一个准则。那除了赶快把血管打通之外，给予药物治疗，包含了抗血小板抑制剂，包含了其他的药物，事实上都已经有一个很好的效果。这是我一个门诊的病人他来的时候是大概4年前的半夜，这应该是过年前1月31号的一个晚上这个病人开始说，他晚上10点开始的时候，胸部跟腹部会开始不舒服，而且会冒冷汗，会有呼吸困难的现象，而且会持续下去。那这个病人过去的病史有相当多，糖尿病、高血压、高血脂、这种三高，又中风过，而且吃了非常多的药物。可是他一来到我们医院急诊的时候，就发现地上的 X 光就看到是肺水肿现象，心脏非常的大。心电图看起来是心律不整所以当场就倒下了被急救。那急救的时候当然就是立刻，因为他医院倒下了，所以当场就立刻做了电击，然后开始做 CPR 的过程。那 CPR 之后，当然就救回来了。那下一步，当然那天晚上半夜就被叫出来，就进了导管室，继续赶快把血管把它打通。那这是我那天晚上半夜出来的时候继续看的那我们知道人的冠状动脉，心脏的动脉叫冠状动脉，冠状动脉可以分成有3条，左边2条，右边1条。他这个病人的左边的冠状动脉这一条叫左前降支，事实上是相当的糟糕的先生。那左回旋支相对还好，但是右冠状动脉已经完全堵塞了下面就完全下不开去了所以我们那天晚上紧急去帮他处理右冠状动脉，用气球把它撑开，撑开之后血流过去了。那天印象非常深刻的是，病人血流过去的时候，手就举起来了，本来还在急救，可是病人后来就回来了。
那我们后来看到这样子还是有明显的阻塞，后来就帮他架了2支血管支架，那整个血管把它打通。那病人在凌晨4点的时候进了加护病房，可他进去加护病房的时候血压只有80/40。那他身上有3种不同的升压剂，加起来的所进去的量比他的血压还要高。所以，那下一步怎么办？所以隔天早上8点的时候就赶快再进去做了第2次心导管。目标是把它左边的血管帮它打通。那一样用气球撑开之后把血管打通，可以发现明显狭窄，然后放支架。那放完支架之后，整个血管都非常的通畅这样子。那这个病人在2个礼拜后走路出院，他不是被抬出去的哦，他是走路出院的。所以这是现代医疗可以给我们病人带来及时的一个效果。可是即使他出院了之后，他给了相当多现在现行所有要用的药物，包含了血小板抑制剂，包含了加利药、心衰竭的药物，包含了强心剂。可是出院时候的心脏功能可以看到是，他的左心室功能是这样非常的不好。这样治疗了半年之后，他的心脏功能其实改变不大。所以即使我们很快的时间之内把他血管打通，给予现行的药物，该所有现行药物要去治疗的药都给了，可是对病人的帮助还是不大。那这病人就进到所谓的末期的心衰竭的病人。那在现在的医疗科技里面，末期心衰竭病人的治疗的可以选择不太多哦。比如说，他可以选择强心剂，他可以选择使用机械帮浦。那机械帮浦有些人就必须一直住在加护病房，希望得到换心的手术的一个机会。可是能够接收到换心的机会很少，大概不到1%。那有些人就会用人工心脏。我记得以前柯文哲市长当他还是台大医院的心脏外科主治医师的时候，他说给他500万，他可以让病人活着走出去，因为500万就可以换一颗人工心脏，至少可以活半年以上这样子。可是最终还是会坏掉。那所以可以做的事情就不多。那当然，柯文哲市长都给他500万，不是进他个人口袋哦。希望各位不要误会了这句话的意思，是给医院去买这颗耗材哦。这个要澄清一下，不是说他收钱哦。那做这样的事情之后，当然对于病人的帮助还是有限的哦，所以大家就会想说，那是不是有实验性的手术跟药物？那最近这2年有相当多实验性的药物得到还不错的效果，但是还是只能帮助到少数的一部分病人，所以有一大部分末期心衰竭的病人会进到所谓的安宁照护，就是让病人所有尊严的离开这个世界哦。那末期心衰竭到底死亡率有多高？我们跟癌症来比话，一个末期癌症的死亡率可能依照不同癌症可能有不同死亡率，可能有非常高40%、50%，有比较低可能10%几而已。可是一个末期心衰竭的病人在1年的死亡率可以高达50%，所以末期心衰竭事实上是一个相当严重的一个疾病。那所以在目前的治疗都还有限的状况之下，我们才会想到说，那是不是可以，既然心脏肌肉已经受损了，那而且它本身不太会再生，那这样子我们就用人为的方式把新的肌肉把它打进去。那这个叫干细胞治疗。那其实干细胞治疗的历史已经相当久远了哦。那最成功的应该是血癌病人做骨髓移植，那也是一种干细胞治疗。不过他们是拿骨髓的造血细胞输进去，然后目前都还有不错的效果。那所以在10几年前就开始有人想说，试着用骨髓细胞把它打到病人体内，看能不能造成心脏修复。那在小动物实验好像效果还不错，可是当进到了大动物跟临床实验，其实过去的报告告诉我们说，其实都没有什么效果。那大概在10几年前，在哈佛大学那边就开始进入了所谓的心肌前驱细胞，就是心脏干细胞。那在动物实验也都有相当不错的效果，可是，在2012年临床试验，第一期临床试验也报告效果也蛮显著的，可是第2期临床试验就开始出现了问题，所以大家就开始觉得对于心脏干细胞开始有怀疑这样子。那接下来还有一个比较原始的干细胞，我们叫万能干细胞或叫多能性干细胞，这个大概包含了2种，一个叫胚胎干细胞。那另外一个叫人造的万能干细胞。
人造万能干细胞的发现者是日本京都大学的教授，他在2年前因为这样子得到诺贝尔医学奖。那所以在过去这10年来，用这样的干细胞做了相当多的研究。那所以大家的目标就是从2000年到现在，大家目标就想要把受损心脏做一个心肌再生的一个治疗，去帮助病人能够达到比较好的状况。那我个人在成大博士班毕业之后，其实很幸运的因为我博士班的老师谢庆和教授介绍，我们到了美国西雅图的华盛顿大学去参与了他们的研究。那我在美国的指导教授，他是做胚胎干细胞的这个部分那他个人不太相信所谓的心脏前驱细胞，因为它的量非常的少。那做心脏前驱细胞是这位叫 Piero Inversa 这位哈佛的教授。不过这个在前年发生的一些丑闻就是他的博士后研究员指出，他们有些资料可能是有问题的，所以他遭到了哈佛的维护权这样子。那所以现在大家目标把它改在胚胎干细胞跟人造的万能干细胞这方面，看看能不能有更进一步的发展。那我在美国的指导教授，他们在过去10年来，就是在胚胎干细胞方面，就是建立了整个的 pathway， 他们可以用在体外做1连续的一个培养方式，在不同时间加不同的培养基进去，最后可以得到一个心肌细胞。那这个是从胚胎干细胞变成的心肌细胞，这是在培养皿上面看到心脏适当方式会，这些细胞是会是跳动的，这些是有效的自己的跳动。那他们把它打到小动物体内，可以发现说这些打进细胞事实上是可以形成，可以存活在小动物体内，而且它有作用，它会跳动有作用，而且可以跟旁边的动物的心脏有一起同步收缩的一个效果。那看起来似乎在小动物实验身上还是可以得到一个不错的效果。那所以在我去了这个团队之后，其实那个时候他们已经开始进行一个大动物实验。那在台湾大部分地方大动物实验都是拿猪或是拿狗来做大动物实验，可是，在西雅图大学因为有非常好的灵长类中心那大家觉得猴子跟人比较近，所以大家会希望说，那是不是就拿猴？他们就想说，那就拿猴子来做实验。那一样我们在猴子身上制造了一个心肌梗塞，然后开始给予免疫抑制剂的治疗，然后之后给予把我们培养出来的人类的心肌细胞打到猴子的体内，然后之后再去观察。那我们做心肌梗塞的方式一样也是，既然我们是心脏内科医师，那当然用导管方式来做，我们就是把导管放在心脏的左前腔子这边，然后把它阻塞。然后一开始我是阻塞90分钟。那我们知道，这个图我们可以看到血流，我们打线粒剂之后，血流在这边就堵住了，下不去了，就会造成下半部这边的心脏发生心肌梗塞。然后我们打的细胞非常多，要打到11个细胞，然后需要3个不同的人的同仁来做培养。那一个人要负责这么大一颗，那总要做3次才能拿到11个细胞，所以这是一个非常耗费人力跟财力的一个研究。那在心肌梗塞后2周，我们做后视做开胸手术，然后把这些细胞打进去心肌梗塞的范围。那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有闪光亮的地方，实际上就是我们打进去的细胞，它跟心脏在同步的收缩的放电。那第1期的研究做了6只的猴子，那有还不错的成果那在2、3年前，事实上这篇研究就已经发表了。看在 Nature 上面，那这个是心肌梗塞的猴子的心脏。我们看到这一大块是心肌梗塞的部分，那绿色的部分是我们打进去的人类细胞去染色出来的。可以看到它确实是可以修复心肌梗塞的部分而且可以跟心脏有同步跳动的一个结果。那假如说我们再去用显微镜放大去看的话，可以看到我们打进去的细胞，事实上它可以有分化成还蛮成熟的一个心肌细胞，可以存活在猴子的心脏体内。那有会说，那这到底是染到是猴子还是人类的细胞？那所以我们那时候就做了一个事情我们拿人类特有的基因的一个探头去染这
这个组织切片。那绿色就是这个人类独有的探头，那就发现说我们打进去的细胞这一区，它确实是呈现了绿色的部分，红色的部分是猴子本身的心脏，就发现它没有染上去，所以证实了我们打进去的细胞是人类的，不是猴子的。那也就是说，这确实可以存活下来。不过第一期的研究面对了一些困难啊，有些问题。第一个是这些打进去的细胞好像不太会去改善它的受损的心脏功能。第二个是它发生了一些心律不整的一个现象，所以接下来我在那边就接下去要做这样子的事情我们要去证实说我们打进去的细胞可以修复心脏，促进它的心脏功能。那一开始我们把这个气球导管放的比较低位一点，因为我们怕猴子会死掉。那既然放太低位，心脏功能受损不严重，那我们就把它放高位一点。那结果是我们可以发现到正常的，这是正常的肌肉心肌细胞，看起来是这个样子。那心肌梗塞的部分就是这一大片，所以我们把它放的比较高位的时候，确实是可以得到一个比较大范围的心肌梗塞。那猴子的心脏也确实是有受到它的心脏功能受到非常大的影响。那接下来我们运用核磁共振来证实说，那我打进去的细胞到底有没有活得下来？那所以，比如说这边有9张图，最上面这一张，最上面这3张是还没有打细胞之前的。那可以看到心肌梗塞的范围的这个心脏肌肉细胞非常的细，实在一条线。然后我们在打完治疗之后的1个月，做了第2次的核磁共振，可以发现到原本几乎没有肌肉残存的部分，已经开始有心脏肌肉长出来了。那这个心脏肌肉这个部分，甚至在3个月的时候都还是看得到，而且还蛮明显的。那我们的数据因为研究上有相当多，假如说我去分析这样的数据，它就会有bias我们假如说会有人为上的误差，所以我们找了2位放射科医师来做分析。那我们的 data， 我们的报告结果看起来是2位分析起来2个人之间没有什么差异。我们可以看到，经过治疗之后，用细胞治疗部分，它的心室功能可以获得很明显的改善，而且这个效果可以持续3个月以上。也就是说，我们把人类的细胞打到猴子体内，这个细胞在经由适当的免疫制剂的治疗之下，可以存活下来，而且它是有功能的，而且可以存活得到3个月以上的时间。那我们在3个月之后把猴子把它牺牲掉，然后取它的心脏做切片，也发现它也确实有一大片，确实是我们打进去的心脏细胞。那这个部分我们来做染色，可以看到它有非常漂亮的心肌的一个染色，这是一个成熟的心肌细胞。那但是对于心律不整的问题，这是我们目前还在继续在进行的，所以希望在很快的将来能够跟各位有进一步的报告这样子。所以我们结论是这样子经由前面的这些研究，我们发现说，干细胞确实是可以如我们所预期的达到它的想要目的也就是说，我们所移植进去经由干细胞分化出来的心肌细胞，它可以长时间的存留在受移植者的体内。而且打进去，它可以促进心肌再生，本来没有的可以帮它再长出来。那它这样子的作用可以去修复心脏，改善心脏的一个功能。不过目前这样子的疗法还没有办法直接用到病人身上。那在美国团队也目前也在积极的想要跟 FDA， 就美国食品卫生管理局去申请要去做这些实验，不过还在有些事情还要再去理清。那所以这样子的疗法，我个人觉得在短期之内是不行直接用到我们病人身上。不过这是一个未来的一个治疗的一个方向的一个可能。那目前大概有这样的可信因为我们用的排斥药物非常的多所以可能会有排斥方面的问题跟肝脏方面的问题。那还有心不整的问题，这也是我们需要目前要再去解决的。不过整体来讲，再强调一次，这样子的一个疗法是不能做的，到目前为止是不可以，而且也不恰当去直接去治疗的病人。那这时候在美国生活苦闷的时候，总是勉励自己的一句话这是他们的在墙上的格言他说他们这个华盛顿大学医学研究中心说，他们对自己期许这样子，他们期许
从那边开始哦，他们能够改变全世界哦。那我之所以会有机会去参加这样一个大型的团队哦，去参加一个这么重要的一个研究哦，事实上要感谢我们的成大医学中心，包含了我们过去的老师的教导跟。以及我出国这段时间，他们在我临床业务上的一个 cover， 这是他们一起帮我负担的。那这样子的一个研究不可能一个人完成哦，所以这是我在美国的一个合作的伙伴，有相当多的人一起去完成这样子的一个部分。今天报告到这边，感谢各位。